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龙儿美食。不知道为什么最近早上起来总爱咳，而且晚上睡到半夜的时候也会被咳醒。大蒜和冰糖都是我们日常生活中非常常见的两种食材。像大蒜呢，我们一般用来烹饪美食、炒菜的时候都会用到。大蒜的味道非常的独特，喜欢它的人爱不释口，不喜欢它的人连看都不想看见。而冰糖呢，也是我们厨房里面非常常见的一种食材。像我们做冰糖雪梨的时候，也会用到冰糖，或者是泡茶的时候也会放上几颗。今天呢，就用大蒜和冰糖来给大家分享一道特别美味的美食，并且它们的作用也是非常棒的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朵大蒜。大蒜含有几十种有益的营养成分，包括33种硫化物、17种氨基酸以及其他微量元素和维生素。大蒜还具有暖胃、消食、解毒、杀虫，可以治疗胃肠冷痛、饮食不化等病症。大蒜还具有壮阳补肾的作用，能够改善男性阳痿、性功能低下，并且大蒜可以使血管扩张，降低血压，可以治疗心血管疾病。食用大蒜还可以预防胃肠炎引起的腹泻，并且呢，大蒜还具有减肥的作用。一般情况下，我们用3到4瓣大蒜就可以了。现在用刀把大蒜的根部切去，大蒜的根部特别的硬，剥起来非常的费手，因此我们将它切去之后，那么剥掉蒜皮就非常的简单了，而且呢，一点也不会费手哦。看，将大蒜的根部切去之后，我们剥起来就非常的方便了。蒜瓣全部剥好后，我们现在用刀将它切成薄片儿。这里呢，可以尽量切得更薄一点。其实我个人感觉大蒜生吃起来更好吃，像我们平时涮火锅呀，这些都习惯用生大蒜，吃起来非常的过瘾。其实除此之外呢，大蒜还具有治感冒的作用。大蒜中含有丰富的大蒜素，有较强的消灭病毒和细菌的作用。在风寒感冒的时候，可以用大蒜切片来口服，切好后放入一个碗里面。接着往里面加入1小把冰糖，这个冰糖的多少呢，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来定。喜欢甜一点的可以多放一点，不喜欢太甜的可以酌情减少。那么冰糖一般又分为黄冰糖和这种的白冰糖，如果家里面有黄冰糖的朋友，也可以用黄冰糖来代替。冰糖的主要成分为蔗糖、碳水化合物以及钙、镁、铜、铁等营养元素。平时呢，我们可以拿来泡水喝，或者是炖煮冰糖雪梨等，都非常不错。冰糖是砂糖的结晶再制品，它具有润肺、保护呼吸道、化痰止咳的作用。冰糖入脾肺二经，有润肺止渴的作用。并且冰糖富含丰富的维生素 A， 保护呼吸道上皮，预防呼吸道感染，可以滋阴润肺，去除肺燥肺热，使人呼吸道顺畅舒适，对咽喉部有良好的湿润和物理治疗作用，有利于局部炎症治愈，并能解除局部痒感，从而阻断咳嗽反射，并且有利于止咳和祛痰。除此之外，冰糖可以清理身体内长期淤积的毒素，增进身体健康，消除体内的有害物质，并且冰糖还有去脂降压的作用。冰糖可以使毛细血管扩张，血粘稠度降低，虽不能够完全控制血压，但能够辅助治疗高血压。接着往里面加入适量的开水，
这里呢，也可以用烧开之后放温的温水也可以。加满之后再用勺子搅拌一下，这样更有利于冰糖溶解。锅里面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把我们调制好的大蒜冰糖放在上面，盖上锅盖，开大火煮开后，再炖煮10到15分钟，炖煮至冰糖完全融化。15分钟过后，我们把盖子揭开，揭开的一瞬间，大香的香味扑鼻而来，光闻起来有一点像那个糖蒜的香味儿。趁热取出。我们可以看到煮制好的大蒜冰糖水呢，它的汤色已经变得更加的浓郁。用勺子搅拌一下，让融化掉的冰糖和我们的大蒜充分的融合。经过15分钟的煮制，现在大蒜里面的一些营养元素和味道已经充分的注入到水里面了。取出来之后，也可以直接趁热来喝。那么如果像夏天天气比较炎热的话，我们也可以把它放置温热之后再来食用。食用的时候呢，就不用吃里面的大蒜了，直接饮里面的汤汁就可以。大蒜的蒜香味儿加上冰糖的甜味儿，喝起来还是非常好喝的。但是如果是小孩子喝的话，那么就要费一番功夫了。这种味道呢，闻起来我个人比较喜欢，感觉像是糖蒜的味道。喝了几口，尝了一下，也是糖蒜的味道，非常的好喝，而且甜味儿呢也是刚刚好。那么如果是在天气寒冷的时候，我们热气腾腾的喝上一碗，浑身都会暖洋洋的。我们这样熬制出来的大蒜冰糖水呢，它的作用非常的多，具有润肺杀菌的作用，还具有化痰止咳的功效。如果是在感冒高发的季节，我们适量的喝上一点，那么对于感冒还有一定的防治作用，并且还具有润肺杀菌等功效。尤其是对于感染性的咳嗽有一定的治疗效果。可以治疗由风寒和病毒引起的感冒症状。如果你咳了一段时间了，经常嗓子发痒、发干，并且久咳不愈，吃了许多的感冒药都没有任何效果的话，那么就不妨试一下这道大蒜冰糖水吧。喝上几天之后，你就会发现自己的嗓子慢慢的舒服了，咳嗽也慢慢的好了，作用非常的棒。像家里面有小孩感冒咳嗽的，也可以试一下这一款大蒜冰糖水，都是食物做成的，没有任何的害处。像感冒高发季，我们每一次可以多熬煮一些，全家老小都可以喝，可以起到一个很好的预防感冒的作用哦。像这种的大蒜冰糖水呢，我们早晚都可以喝。如果你也喜欢这道糖水，那么就赶快试一下吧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都已经看到这里了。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所帮助的话，那么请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您的每一次点赞和支持都是我最大的前进动力，感谢您的关注和支持。那好了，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先到这里了，感谢你收看，我们明天不见不散，拜拜。